女士们，别再磨蹭了，我们赶飞机呀！赶紧出发吧！哎呦，下雨，好冷啊！太冷了。你看，下雨了对吧？别把我老公浇到了，亮姐。那怎么办？那我就保护他。太可爱了！你要抱着他上飞机啊？对，我要带他去旅行。Hello， 早安。我觉得当我们踏上墨尔本的那一刻的时候，贝尔同志你就不要再出现了，好吧？对。我们要走了，好舍不得呀！再见，贝壳小屋，我们下一站见，比心。跳跳，早上好呀！好乖，别忘可爱。妈妈给你念首诗好吗？另外一个也来了。去向天歌。白毛浮绿水，藤长波清波。你的头动的可以了，手是不用动。孩子晕车了，点儿那个。跟各位姐姐们分享一个事儿哈，上小红书 APP 搜妻子的浪漫旅行，送你免费世界，看完让你哇的笔记，送你咻的一下出发。OK， 姐姐们，我们到了。好的，谢谢。哎，他怎么样？我们怎么样解决一下他吧？怎么办呢？他让他在这生活吧。你老婆也是为了你的幸福，要好好的待着。我走了，拜拜。有小崔在真好，辛苦这个。等我们到了，给你打电话。好，没等到就是那边还 OK。那边的管家应该比我强点。哇，好舒服呀！哇，这儿好暖和呀！我们现在要叫那个我们订的车过来了。哦，这个，哇塞 Welcome to Melbourne. Please make yourself comfortable. 确定是这个车吗？确定是这个车吗？OK， 上车。哇，既然精灵罐送来了惊喜罐。这一站呢，哈哈哈，就是墨尔本，澳大利亚第2大城市，维多利亚州首府，世界著名旅游城市。它的生活节奏缓慢而悠闲，被誉为世界最适合居住的城市之一。这是一座微笑城市，同时它也是世界上对女性最友好的城市之一。期待你们在这里绽放独特的光彩。哇哦！我们来看一下喽，买哥啊，买哥出现了。澳大利亚墨尔本，这好地方啊，这个好，这个好。那就别太累呗。涂鸦街拍照不错，甜品店跟涂鸦街离着近，可以这2个，这样就不会太累了。甜品店、涂鸦街，然后吃饭。哇，涂鸦街。喂，哎，你好 ，Hello， 你好，是哪位？我是谁？我是买超。第一天就是先去甜品店啊，刚才说这个，然后再去涂鸦街，然后再去这个89餐厅。你们当时选的时候也这样选的？我也是给我一堆照片，我就先选了跳伞。各位姐姐们，我是确实也用心了安排了这趟行程，然后如果有什么安排不周的地方，请多多包涵啊！我希望你们能玩得开心，然后团结一致，然后
完成这趟美好的旅行。那老婆，那我希望你就是每天带好手机啊，钱包、电话什么带好了，不要丢掉。在没有我的这个旅行中，你也边享受着，加边想念着啊。如果有什么任何问题啊，call我。给我打 call。很会说呀，哎，你老公深爱着你哦。会说呀。今天到达了墨尔本，要入住我们浪漫的复古民宿。晚餐呢会去泰坦尼克餐厅。哇哦，应该是打探我们喜欢什么，先送我们礼。你喜欢 H 我知道啊他可以选择一些不一样的 H。 ，H&M。哎呀，只要是买送的，我们都开心。现在熟了就贫了。大城市就是这样，堵车。哇，很热。老爷车所以空调不行是吧？我不知道是这是。哇，真的是热炸了。为什么要走这条路呢？我老婆最没有耐性，就是那个赛车那些。墨尔本就是很堵车，我之前一次来就是很堵车。我不行了，但我不明白为什么要走这一条那么塞车的路。完了，姐姐们开始上脾气了。Sorry, how long we can get it? I think about 15-20 minutes. 半小时到餐厅，20分钟到驻地，咱们什么都干不了。Is this the only way? It is. Unfortunately, it's a peak hour traffic. It's very busy. I'm very sorry. 好，现在是这样的，为了就是能够赶上那个餐厅预定的时间，我们决定直接从这边到餐厅去，好吗？咱们走吧，我觉得咱们溜达溜达多好。对啊，还可以欣赏一下风景。好，谢谢。那就麻烦管家把我们的行李送过去。过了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快了。走吧。下来走了。外面比车上舒服多了。我们现在走过那个公园，对吧？可以啊，我们就可以打车过去了。往哪边？往哪边？还往前走是吧？对，走过那个红的那个。他认识那个手机地图吗？他还好。那边？对。喂。哎嘿嘿嘿！先给他找厕所吧，我真的。是啊。哎嘿嘿嘿！走错了，那边。我先找个厕所吗？不是，那边有吗？是不是？这肯定有厕所了。我先带你去上厕所吧。What happened？ 我现在是看人走的路线，他们是车走路线，因为我想避开。同一样吗？同样不同样，但是大概我想避开一下。所以这个方向是对吗？对，咱俩都是这个方向。他们都是往前了。哎，很急躁啊！他们去找厕所了。也好。哎，医院对面，对面是医院。谁说是医院？我们到那边吧，我们边走边找吧。我们只有走那边了。我们是这里堵嘛？那我应该是这样走，过了这条大路，我们打车就肯定安全了，好吗？我觉得他出气完全老大的感觉。嗯。往那边走，往这里过马路。啊，我们小心。我们走完就有马甲线了。最重要是我们走到这儿，就可以打车了。我们过了那个黄的就可以打车了。好嘞，你真棒。我只是吧？你们也应该学这样啊。是的，是的，要学习。我给你拍张照的。闻一下吧。美女，
哎，美女，美女，快点！你要喊美女的，不喊美女呢，他们听不到的。其实我们这里出去也可以，这里已经可以打车了。这样出去吧。我已经看到志玲哥跟亮亮姐在一起干这个事情的时候，志玲哥肯定是这个肯定在后面就听亮亮的，绝对。对，你跟亮亮出去，你在后面跟着啊。我也会啊，可是他比较急嘛，有时候就是有一些狗仔队，在香港或是在别的地方，都拍到他在前面，我10个身位的距离在走，因为他太急了。狗仔队的标题会怎么写？感情出现了问题，对，现场吵架，闹翻了。其实没有，他就是很快，我就是很慢，不急。一般指路不要我指，万一指错了，罪过就大了。好了，我们可以在这里打车了。哎，先有一台，来，你们先上一台。我们今天很幸运啊，我们碰到一个 good driver Scarlett，他非常好，他送了我们去我们要去的餐厅，而他选了一个又不堵车又非常近的路。对对对，帮我们走了一条叫 shortcut。Titanic，Titanic，Thanks so much，Bye。Hello， Hi。 Welcome aboard my very big ship, ma'am. 欢迎登船。感觉很棒的感觉啊。Ladies, we're going to wave to our crowd. 哇，好美！哇塞！ Every night in my dreams, I see you, I feel you. That is how I know you go on. Ladies, welcome to the Titan. Thank you. The distance and spaces. 我们这身专属真的是不太像。我还戴着一小帽，我的妈呀！应该穿的美美的。对呀，怎么办？因为我们刚才从机场直接过来的，然后都穿的是 T 恤啊这些，然后来到这里，发现大家穿的都是晚礼服和西装，所以我们现在准备去那个洗手间稍微打扮一下。15分钟后，你将看到的就是15分钟，应这应该是1个半小时之后3个小时15分钟，3个小时。Hello, ma'am. Welcome aboard. With my dad to the Tennessee Waltz. When an old friend I happened to see. Around. I introduced her to my loved one. Welcome. Would you care to follow me? Thank you. 下一位，哇哦！Welcome aboard, ma'am. You got 我老婆啊，对，能看到表。对， planted in the Wow. canyon, praying for pardon. 哎急吧。 Sorry. You got trouble. 表情太逗了，我觉得表面是一个淑女。他是不是经常给你带来各种惊喜？对，我已经够了。惊喜。Hello, ma'am. 是我太太吗？
小太太比较好认，就脚丫子比较大。Je voudrais le soleil vert, des dentelles d'été, des photos de bord de mer. 穿的红，鸭舌 Dans mon jardin d'hiver. Je voudrais de la lumière, comme on ouvre le temps. 我觉得我们还是赶快来谢谢娜娜谢谢娜姐让我们从灰头土脸的机场样子变成了现在的小公主们。对，要不然我们的老公说你们就不要回来了。好美呀！哎呀，谢谢，把这些大家都知道的事情说出来有什么意思？我说的是帮帮。我感觉这个咱们坐这位置像展览吃饭一样。真的，我觉得这是要开会选美。对。1号选手过来一下。导师们，我的感觉你的表演过于浮夸，我不喜欢 ，I don't like 。哇，菜来了哎！ Oh, thank you so much. 可以吃。好吃啊，好好吃。好好吃呢。这是正儿八经的西餐了吧？没法再吸了。张念，你们家出去吃饭是谁定去哪儿？就2个人一起商量吧。真不是这样的，女人再说吃什么随便。对，但是如果我想要吃什么，还是肯定就是迁就我比较多一点。不用说，你们家肯定是包贝尔。那很不用说了，任何地方地位，全在我这。可以。I'm here, sir. 演戏了，开始出来了。 Good evening, lords and ladies. Welcome aboard. Wai Ying. 欢迎。 Thank you. 谢谢。鳌拜，徐锦江，徐锦。 Not just me. Luxury on every floor. You have what I have. To a cabin is me a cabin. Nice ring. Oh no! We're taking up. Less dining halls, more cabins, less sleeping quarters, more amenities, less lifeboats. More activities, less. You. Darling, come with me. Right in the middle of entree. Come. Yes. 鲁一可是很忐忑，这个时候不会哈。 You have to go. It starts like this, and then it goes like this. Are you ready? 喵喵啊！我们一起熊猫猫，一起喵喵喵喵喵。When you put this jacket on, you will surely not drown. Bobbing up and down in the ocean underground. You and your life jacket, meow meow meow. You got it. Oh, and jog. Stand up.
In the event of an imminent disaster, this puffy little one piece that you wear like a jumper, it floats, it bloats, it'll be your lucky number. Should we hit something icy and then go meow, meow, meow? Fire up with the waltzes of the day. Introduced. 来了，要给他教育舞去吧。 Madam. 娜姐是代表人物，没事的，对对，她觉得可以的。 By George! 好棒啊！ That was splendid! But it's not over. Swim! You got it, baby! 他后来发现，这是他碰到互动性最强的客人。Goofy! I don't like it. No, I love it. I don't like it. No, I love it. I don't like it. No, I love it. I love it. 完美的一天，爱你们，完美。哎，平常你们去旅行，如果到了餐厅，然后叫互动，你们会上去吗？我偶尔都会的，特别是儿子在的时候，鼓励他。对啊，对要那志玲哥会上去吗？他也会的。冯哥来，峰哥是在我各种鼓励下，拖着他沉重的后腿儿，心不甘情不愿的上去。哎，你知道吗？我有一次去看那个演唱会，在澳门，坐在我前面的就是峰哥。哦，对，我带着几个小朋友，那几个小朋友一来就已经，他没动，是不是？没动哎，但我们已经出汗了。我老公也是这样的，好闷呢，我觉得。你想想，两个人都这么闷，这日子怎么过？一定得有一个是。对，我觉得可能有一个是性格，一个是老表演以后就特别不想。你明白？明白。哎，这就有点形容像卡拉 OK。就是朋友一去卡拉 OK，我立刻觉得灾难来了。就得说峰哥唱一首，峰哥。就是如果我老上台，对，那个就是简直是觉得，哎呀，能不能休息一下？我跟峰哥是一样的，他喜欢坐着心想，想很多事情。你会啊，那个光很好，不能太融入其中，因为你本身也是一个歌手，你会想很多事情。但是我老婆在旁边在疯跳，旁边在疯跳的时候，你也不好意思啊。来吧。今天晚上的 Party Perfect dance 也是非常 well。今晚这波操作 ，six。我觉得没完美。你得把老外教会了。来一个，对，这个穿西装这个，对你教他。对你教。Hello, excuse me, I teach you Chinese. You follow me? Yeah. Yeah. 借波操坐666。对，好了，我们可以回家了，非常 happy。666，走了，回去收拾行李了，好吧。